孩子流感退烧了，一部分成了低体温了，体温35度多，还有部分呢就是反复咳嗽不停。低体温别紧张，这可能和孩子反复应用退烧药，或者是呢高烧导致体温调节中枢不敏感导致的，过几天就好了。而反复咳嗽比较麻烦，持续时间呢也挺长，表现就是早上起来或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嗽厉害，没有痰，或者是少量的白痰，一咳就咳一阵停不下来，叫感染后咳嗽。可能呢就和病毒感染之后呢，某呼吸道屏障受损了，神经暴露了，外界一有刺激呢，这个反应就很大，就开始咳。这个呢，孩子可以做布地奈德氯化，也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吃孟鲁斯特。过敏体质的孩子啊，可以吃西替利嗪或者是氯雷他定，再加上点止咳化痰的中成药。记住，不要乱用抗生素。